So actually, I played myself. What I was gonna do is I have I just
他是口不太行，他说他就很喜欢，是吗？是，我觉得他真飞的技巧非常不行。他也是走走是怎么骑的？但我不觉得他是因为老了，至少是那么老，他骑比他还，但我跟他差不多年纪也没看到在走。是吗？他就动。